家猫带娃立大功了，昨晚我看着我家猫替我带娃睡觉去了，但睡下去才不久，乔治就跑来挠我。别睡了，快起来。你干嘛？我还以为是他饿了，结果他跳到了娃的身边。你过来看。原来是天气太干燥，娃这一直挠着睡不着啊。我有办法。这可把乔治急坏，这翻箱倒柜也不知道他给宝宝找啥。哎，你别翻了，我已经找到了，看这啥呀。这是我给娃买的薇诺娜的宝贝舒润霜，这换季家里娃的脸有时像红苹果，这涂涂这个就舒服了。而且这个跟别的面霜不一样的是，它的肤感水润，保湿更强，温和舒缓，很靠谱。像娃身上皮肤干一直挠也可以涂。秋冬换季这支啊真管用，这把宝宝脸和身体都护住了。娃已经没事啦，睡吧。真的像乔治放心睡一下，原来猫咪睡你身边就是为了保护你。